大家注意看，日本狂人来中国打比赛，竟搂着日本艺伎嚣张出场，跳着舞蹈，扭着秧歌，极其嚣张，耀武扬威，同时对主持人表达自己对于今天的比赛信心十足，分分钟可以秒杀中国选手拿下胜利。结果正是因为日本选手的发言太狂妄，中华百姓英雄王洪祥绝对忍受不了，当即冲上擂台，对他一顿拳打脚踢，彻底证明中国人的强大。如此嚣张的家伙，就是日本踢拳老拳王马场伸孝。马场伸孝是与日本拳王磨砂斗同时期的踢拳王者，随着近几年来踢拳擂台竞争太残酷，马场伸孝才决定来到中国发展，目的就是为了在自己退役之前赚够养老费。当然，大家千万不要以为他长得普通而小看他，马场伸孝在巅峰时期可是日本擂台上家喻户晓的人物，目前还保持着58战46胜的职业战绩，这都足以说明马场伸孝是众多中国选手的噩梦存在，而他却招惹了一位不该招惹的中国男人，他就是大家口口相传的中华百姓英雄王洪祥。王洪祥自幼学习中华传统武术，不仅当过保安，还干过苦力，正是多年来在底层摸爬滚打，才让王洪祥明白能在武林风发展打出名气是多么的不容易。而为了今天的比赛，王洪祥也当即撂下狠话，如果自己今天没有当着中国人的面狠狠暴揍日本选手，那自己就不配称为中华百姓英雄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看看王洪祥的实力究竟怎么样。麻烦各位帅哥美女长按3秒点赞，小编祝各位早日赚到100万。随着裁判一声令下，比赛正式开始。红色短裤就是中国选手王洪祥，黑色短裤就是日本选手马场伸孝。王洪祥面对日本选手们向来都是来者不拒，说什么都敢与其碰一碰，一较高下。而且此时的王洪祥处于无人能敌的连胜阶段，所以马场伸孝才会那么谨慎提防王洪祥的出拳出腿，万一放松警惕，都有可能遭受到毒打。今天王洪祥在第一局比赛也是一种试探性的进攻，因为对方身材比较高嘛，我先用车带腿控制下距离，先看看对手是擅长什么，然后我再进攻。日本选手一直没有出招，对，不知道他现在都有什么活哎。现在马场伸孝最擅长踢拳技术，自然近身搏斗才是自己的优势位置。但是王洪祥也不是吃素的，怎能接受马场伸孝的打法？无论马场伸孝如何加强攻势，王洪祥都注重中远距离对峙，时不时还会打出重腿将其逼退。因为王洪祥明白自己今天的任务就是击败日本选手，自己一定要打乱对手的比赛节奏，才能轻松取胜。就这一个后手拳，就这一个后手拳马场伸孝，马场伸孝被强毒了。好，王洪祥，这是王氏风格。现在王洪祥这是摸着路子了，哎，那个摸清对方的这底细了。现在开始使出自己的特色打法。一旦给我机会，王洪冒一声的进攻，不给对方任何喘息的机会。刚才一个后手拳，马场伸孝一直没有反应过来。现在当然。王洪祥只用短短的2分钟时间，就将马场伸孝压制得喘不过气。而为了缓解伤害马场伸孝，不得不采取消极搂抱的方式。但是一旁的裁判可是在注视着一切，一旦看到2位选手缠抱时间过久，便会上前制止。反观王洪祥的眼神凶狠，并不想将比赛结果交给裁判，一直穷追猛打，就是想要在中国观众们面前证明自己的实力。通过这一段的调整，现在马场伸孝已经逐渐的苏醒过来。这时候王洪祥不要大意，因为对方非常擅长拳，他不跟你拼腿的情况下，控制下距离，再找机会，不要急。在第一局比赛当中，现在中华百姓英雄王洪祥的优势很明显，他的特点，他的技术在第一局比赛当中显现无疑。一后手拳，看，哎。第一局倒计时响起了。比赛来到第2回合，王洪祥占据着一次击倒读秒机会，所以双方比分的差距从上回合就已经特别明显。马场伸孝为了争夺比赛点数，不得不向王洪祥发起追击。俗话说，与其被动挨打，不如主动出击。自己好歹是日本踢拳有头有脸的人物，如果自己在今天的比赛中被击败拿回国之后，还怎么向同行们交代？变化。
我们这现场观众啊，这个也是激情飞扬，很多嗓门大的啊，现在也都开始在呐喊助威。王永阳很巧，这蓝方倒地，王永阳得了1分。现在王永阳打得越来越聪明，他这种聪明体现在一个对比赛局势的把握、时机的把握、节奏的把握上。这转身一个边拳，被王防住了，没有得分。这个边拳隐蔽性还是不强，哎，对。随着时间推移，马场申孝表现得越发急躁不安起来。那是因为自己首回合本就跟中国选手比分差距过大。然而，就算到现在，马场申孝依旧没有找到王洪祥的那枚突破口。而为了压制王洪祥，不惜舍弃自己的防御，发起凶猛进攻。如果自己短时间内不能将失去的比分夺回来，那接下来自己的处境相当危险。随后的拳没打中。这个在第1局的后半段，这个王氏打法这个展现，现在王洪祥也一直没有给这机会。机会是这就有机会了，对，就有机会了。他防守空档已经露出来。这个是看的慢放是这个马场申孝是把腿送到王洪祥怀里的啊。因为马场申孝这个腿把的力量不够，这个王洪祥很容易接，但是王洪祥要防住对方这个拳。比赛来到第3回合，虽然这场比赛是3回合制的时间规则，但是明眼人都看得出来，马场申孝不是中国选手王洪祥的对决。先不谈比分差距，单是实力上，马场申孝都被王洪祥压了一头，留给马场申孝扳回比分的机会已经越来越少。而王洪祥貌似体力也出现了断档，只能一边拉扯一边后撤，试图恢复一点体能，再继续追击日本选手。马场申孝的身高在1.85米，而王洪祥的身高只有1.76米。王洪祥的这个王洪祥很注意防护，对头部的防护，只要头部不受到重击，其他的部位这个抗击打能力是没说的。因为打到目前来说，刚才在这个场面上肯定王洪祥占很大的优势，但也不能大意。王洪祥即将书写他的神话。最后的20秒，这是王洪祥在侧面还有没有撤下去？对，更大距离，因为这时候双对方的体能优势发挥出来，更大距离，不给对方后出拳的机会。最后公布比赛结果，王洪祥实至名归，赢下了比赛最终胜利。大家认为王洪祥本场比赛表现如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